赞美诗四十六首，天使出报圣诞佳音，第一节第六节。天使出报圣诞佳音，先向天间贫苦牧人正当看守羊群，严冬帮人长夜一声欢欣欢喜欢欣欢喜，天国君王今日降生，我站起来，同齐同声赞美上主创造大能，赐无华佑，万物丰盛，借助宝血救赎苍生，欢欣欢喜欢喜欢喜。